系，然后我到台大去拿戏剧的戏剧硕士。后来呢，出国是误打误撞，一脚踏进人类学。那在国外混了十年之后，拿了人类学博士回来之后，在这整个过程当中，我一直在思考一件事情：我以前怎么从来没听过人类学？我在台湾的时候，我不知道人类学是什么，就是我会觉得说奇怪，这个学科明明这么有趣，那为什么我是到国外去才突然发现说它什么都可以研究，什么都可以玩，很好玩的一个学科？那这么有趣的一个学科，这么可以又有趣又有用的学科，为什么我要花这么久的时间，我才好像到国外去才正式的跟他产生关系这样子？那这个呢，就是回到我自己的经验，我会觉得说，人类学它可以跟各个学科连接，也可以跟各行各业都能够有所发展跟发生关系。那就是除了那个深刻的反省自己当初可能不够博学多闻哦，在台湾的时候可能那个太天真太无知，所以才不认识人类学。但是我想也是因为就是说过去在台湾就是在除了在学校，一般社会大众对于人类学的认知跟理解其实相当有限。所以呢，我还蛮认同就是说百工人类学加粉丝业版主就是世翔就是对他的理念，就是说我们希望就是说有能够扮演一个角色，就是说能够推广人类学的概念给大家知道。那我们认为就是说百工人类学家的理念是想要去推广这样子的人类学的概念，那希望能够藉由发掘各行各业里面运用人类学知识，在解决各行各业他们目前正在比如转型啊，产业转型啊，或者说他们面临的问题的时候，人类学可以发挥一个很好的作用。那然后我们希望他们能够从人类学的角度来跟大家分享说，为什么人类学其实就在你身边，只是你之前都没有发现。好，那好，那为什么我们今天会举办老年论坛？好，那这张表是我从那个官方单位拿到的一张表哦。根据联合国的定义，当一个国家或是社会65岁以上的人口占整个社会人口超过7%，就已经是所谓的高龄化社会。好，台湾地区呢，因为医疗资源的进步，然后平均寿命延长，所以呢还有出生率的下降，所以老人的人数跟比例呈现显著的成长。所以你们看这张图其实可以看到，就是说有问也不是说问题，就是说我们目前已经到了什么样的程度，就是说好，107年的时候我们会迈入高龄社会，114年会步入超高龄社会。那而且呢150年每十人当中就有四位是65岁以上的老年人口，那四位里面又有其中一位是超过85岁以上的超高龄。所以呢，从这些官方数据可以发现，高龄化社会已经是台湾我们目前迫切需要去开始关注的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好，对不起。OK， 尤其呢，就是也回到，就是我跟世翔，就是百工人类学的版主，我们在高雄工作的经验，我们其实呢，在高雄的农村地区，我们发现变老这件事情不只是一个议题，它已经变成一个问题，尤其是在高雄的农村地区、乡村地区，那他们因为有人口流动的人口流失的问题。很多的年轻人，农村子弟啊，大家都到大城市里面去找工作。所以呢，我们发现说，比如说像在农村里面务农的农人，他们其实对年龄的观念跟我们会有点不一样。像有一位甲仙的芋头伯，他跟我们讲说啊，我算是这里很年轻的农夫，我是所谓的那个少年呢，哈。那他呢，他所谓的年轻农夫在甲仙那边指的是50-60岁以上的农人。
当这些农民呢，他们逐渐成为高龄人口，他们的照养成为目前迫切需要思考的问题。那可是对这些农民来说，生活在农村除了朝夕相处的田地还有他们的农作，还有很紧密的所谓社区的一个关系，人际的关系，因为他们几乎是比如说我帮你你帮我的形式在形成一个很紧密的人际网络。那当他们逐渐变老甚至失去行动能力的时候，开始有老人照养需求的时候，那如果不去思考说他们原本的社区关系，光是规划或是增建一些安养照顾机构其实是不够的。好，面对逐渐变老的社会，那我们人类学家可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人类学的视角其实然后可以发挥什么样的作用呢？其实关于这方面的思考跟讨论，在人类学目前我们在台湾看到的还没有很多。所以今天我们特别邀请两位是研究关于老这件事情的人类学家来跟我们聊一聊他们的研究。好，那我们今天的分享人有两位，一位是刘欣怡，那他是蓝屿老人照护护理人类学民族志的作者。好，那另外一位是在老人安养是林成义先生，他今天要分享的题目是在老人安养机构里做田野，人类学研究方法与服务创新。那我们在两场的讨论之后呢，我们会有那个对话与讨论。那今天我们的对谈人就是我们有请到一位王金老师来王品，对不起，对，太多口了，对，那等一下再请就是王品老师，就是是台北大学社工系的老师来跟我们一起做对谈，然后最后再会开放一些 Q&A 的时间。那我们现在来就是欢迎第一位刘欣怡小姐。